年夜饭的餐桌上，你一定要做这一道菜，它不仅营养鲜美，主要是老少皆宜，超级的受欢迎哈。食材就是这个鲜活的大虾，我们这里喊的基围虾，一定要买这种鲜活的哈，不要买那种冻的，冻货的话做出来就差那么一点意思了，没有口感。首先第一步，咱们要把虾头给它去掉，只要这一个虾仁儿。如果虾线能够扯出来，就一次性的把这一根虾线也扯出来，再把虾的阔阔也全部剥掉，就是这个样子，一个虾就算处理好了。记得每一个都要剥干净哈。处理好的这个大虾，咱们用刀从背上给它片开，记得稍微片深一点，但是又不要片断了，就是这个样子就可以了哈。如果看着虾线还没有扯掉的，记得同时把虾线再扯一下，每一块虾都要片。虾仁里面来上一点姜葱、胡椒、盐、料酒，抓匀抓匀的，先腌制过10来分钟。这时候配菜来切上一点莴笋，就这样切菱形片就行。再来上一点提前泡发并且清洗干净的木耳，这个时候菜板上面给它铺上一点淀粉，腌制好的虾放在上面，再来撒一点淀粉，准备一根棍棍给它黑起来烤，让这个虾把淀粉都吸收进去哈，最后烤来这个样子，又大又薄就可以了。锅里面烧水，下入锤好的这个虾入给它煮一下，记得水开下去哈，如果是冷水下锅就全部煮成一锅粥了。基本上焯开哈，这个虾入就算滑熟了，看起来一片一片的，超级安逸。先给它漏出来控水，95号的菜籽油来一点，先把锅置一下，把锅置好，先下姜葱，再下入莴笋和木耳，大火稍微爆一下，放入滑好的虾入，先翻炒均匀，调味一点毛毛盐，少许的鸡精、焙糖，继续的用大火炒转。在饭店里面炒这道菜的话，一般会挂上一点那个玻璃芡，就是很薄的芡汁，但是我个人哈就不挂了。起锅前2滴香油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关火出锅，看起来就真正的是食欲猛猛的，吃起来也超级的巴适哈。除了贵以外，真的是没有别的毛病，这一盘成本50块钱。咱们今天的一道锤子虾片就做好了，榛子炒出来不仅好吃，并且非常的漂亮，很适合年夜饭上的一道菜，过年过节的时候招待亲朋好友也超级的巴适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着，有时间的时候呢，咱们自己试着去告一下。这个方法不仅仅可以锤虾片，还可以锤猪肉、锤牛肉，同样的适用。不喜欢的就只有免费看完，撒够了。一般这就喝了300、330，喝了多少长肚皮这？以前夏天都喝不下一瓶大瓶这种，就是长肚皮会吃。嗯，吃啊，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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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吃，快吃，有没有不能放？嗯，喝一个饮料。要吃什么家？分蒸乳。哎呀，你好不走，你走。我好走，好走，好走，好走。你好，雨袖子。来。新年快乐。我的妈不急，把我的刀包夹开的。不急。你这个虾烂了都整的啊？把全部剥开嘞。剥开烤的了，帮忙烤。我还能帮，北方还能擀面杖，不是就我喊帮忙。擀面杖。好吃吧？好吃啊。好吃。买银虾今天。你去吧。